中流击水，舍我其谁。路上有你，风雨泼墨，写春秋。大道同行，山河落笔，续华章。征程。他们回收电子垃圾，电费为宝，探索循环经济新路。董书记也说过，垃圾是放错位置的资源，给我的孩子，给我的下一代，能够留下更多的绿水青山，创造一个更好的一个未来。他们在雄安新区守护白洋淀的碧水，这哪行啊，我不允许分手。落实环保政策的最后一步，只有环境好了，我们才有生存和发展的条件。环境就是民生，天更蓝，水更清，这是我们共建共享的绿色家园。这里是华中地区最大的废旧家电回收处理厂，工厂外的货车排成长龙，每天足有5000台废旧家电被运到这里。开启一场神奇的电废为宝之旅。秦香，37岁，冶金化学专业的博士后，从事废旧家电回收利用的工作已近10年。这是我们的一条电视拆解线，回收回来的电视机经过身份识别之后会到这里进行拆解，把外面的那个塑料壳给它拆开，外壳是可以再生利用的。这个接触板里面也是可以回收出铁、铝、铜、黄金的，都是可以再重新利用的。废旧家电，浑身是宝，从中可以提取金属、塑料等一系列可再生资源。被形象地称为城市矿山。开发城市矿山，把城市中的垃圾资源化，实现资源循环利用，这是党和国家大力倡导的一种重要经济模式，循环经济。10年间，绿色发展、循环发展、低碳发展的理念逐渐深入人心。数据显示，2022年，中国预计有2亿多台家电报废，这座工厂每年能处理超过150万台报废的电视、冰箱、洗衣机。董书记也说过，垃圾是放错位置的资源。我们的这个研发工作呢，就是从这些废物当中去挖宝。像洗衣机、空调、电视机啊，这些电子废弃物，到了我们这，它绝对是一个宝贝。我们现在也是对它再生利用，就相当于它从哪里来，我再给它回到哪里去，就是重新再造。李秦香将自己的工作称为城市炼金师。不过，挖宝的过程中也会遇到棘手的难题。废旧家电中往往含有有毒有害、
污染环境的成分。李琴香和团队一直在探索无害化处理废旧家电的新方法。这个就是荧光粉，还有少量的汞，长期接触之后会引起人体的一个慢性中毒。我们这个同事现在正在处理的就是对荧光粉进行一个收集。这个刷子上面有一个像吸盘的一样的，把荧光粉都吸到这个管道里的，进到下一步工序进行一个无工坏化的处理。经过专业的拆解分选，金属外壳零部件被压制成铁块。塑料部件被破碎后收集装袋，送往下游企业循环利用。拆解产线上，废旧家电中的线路板是李琴香最关注的对象。这里是位于武汉的城市矿山博物馆。映入眼帘的这面墙宽约9米，高约10米，陈列着上万块线路板。这是热水器的线路板，复印机的线路板，然后这是打印机的线路板，还有冰箱的线路板，这是手机的线路板。我们把电子废弃物的线路板做成整整的一面墙，对大家来说可能都是一些垃圾，但是对于我们来说呢，它就是一座城市的一个矿山，然后是我们这些财富的源泉。看似不起眼的线路板蕴藏着惊人的宝藏。这块大家伙就是炼金师们的杰作。这个是我们从电子废弃物里面的线路板提取出来的，3公斤的这个黄金需要手机线路板大概是8吨左右，40万台手机，这个金砖都价值120万，沉甸甸的。这些回收的黄金会再次用于电路板等产品的生产。除了黄金，电子废弃物中还可以提取出各种有价值的资源。据统计，2019年，中国的废旧电脑和手机中，就蕴藏着约8.6万吨铜、380吨银，以及多种其他稀有金属。相当于是我们减少了对自然界资源的开采，其实就是相当于是我们在保护我们的这个绿水青山。这10年，党和国家坚持把节约资源贯穿于经济社会发展全过程各领域，推进资源总量管理、科学配置、全面节约、循环利用。从2017年开始，李琴香有了新的挑战。眼前生产线上的组件是新能源汽车的废旧电池。2015年，中国开始大力发展新能源汽车产业。如今，这些新能源汽车进入更新换代的高峰期。预计到2025年，退役的汽车动力电池将达到78万吨。实现废旧动力电池再利用，是我国“十四五”时期推动循环经济的重要抓手之一。这些电池里含有镍、钴、锂等稀有金属。李琴香正在研究如何将这些稀有金属提取出来，循环利用。把那个一点一点的剥出来。拆开电池的金属外壳，这些不起眼的黑色粉末就是电池中最有价值的部分。就我们用手这样
轻轻的巴拉巴拉，然后它就下来了。铝箔上面的黑色材料，它含钴、含镍、含锰、含锂，这些都是非常有价值的金属。废旧电池内，镍、钴、锂等稀有金属充分融合反应，变成了这些黑色粉末。李琴香的任务就是将这些粉末重新变成可供新能源汽车电池使用的镍、钴、锂等金属元素，让它们再次流通到电池的制造中，减少资源的消耗，降低对环境的污染。精准称量黑色粉末，碳酸钠要加多少？然后600毫升的溶液。李琴香和团队正在进行提取金属锂、镍、钴的实验。这取100毫升。这是一个色彩缤纷的化学世界。金属元素与化学试剂充分反应，溶液的颜色也随之改变。青绿色，这是镍元素分离成功的标志性颜色。李琴香时刻关注溶液颜色的变化。如果溶液一旦从深绿色变为青绿色，就意味着新能源汽车电池里的镍金属被分离提取出来了。哎，怎么回事啊？怎么没有变色？应该是绿色的才对啊。超过了预期时间，溶液的颜色没有任何变化，也就意味着金属镍的提取失败。颜色不对，你现在就告诉我它的皂耗率是多少？0.02摩尔除以0.7，你算算是多少？为什么还有除？用了氢氧化钠之后，然后又用什么去滴什么？相当于是李琴香推断，这次的实验失败可能是某个实验参数计算错误导致。很多时候就是做了成千上百次的这个实验，那都失败了。大家都，而且整个行业里面可能都认为，哎，这件事情是搞不定的。就是我比较固执吧，我觉得有一点也是固执，就是就算是撞得头破血流，我还是想去再试一次，再试一次，再试一次，就是这种。凌晨2:30，高倍显微镜下，外观平淡无奇的金属粉末呈现出摄人心魄的微观之美。我们看到的很细的这种粉末，随着我放大倍数的增加，放大了10000倍之后，所呈现出来的这个珊瑚虫似的这种形状，多有意思啊！当你看到这些微观世界里面呈现的这种浩瀚的这种宇宙世界，感觉像宇宙世界一样的，你会觉得，哎，我的烦恼瞬间就消失了，会觉得豁然开朗。化学对我来说是非常美丽的。历经2年多时间，李琴香和团队进行了上千次实验，成功将锂、镍、钴这些稀有金属元素从报废的新能源汽车电池中一一分离提取出来，再次回收利用，制造新的电池。回来了，抬头看看上面有什么呀？它没。
他另外一只手上有什么呀？电视机，还有电视机啊。每到周末，李琴香还有一项特别的任务，给孩子们当环保讲解员。这个报废的这个汽车里面回收回来的，对不对？我认为环保一直是贯穿于人的一生，在孩子心里面种下一颗环保的种子，随着时间的延长，随着他自身的成长，让这颗种子在他的一生当中逐渐的成长，长成苍天大树。我也是一位母亲，我有两个女儿，所以我也希望我能够给我的孩子，给我的下一代，能够留下更多的绿水青山，创造一个更好的一个未来。人不负青山，青山定不负人。十四五期间，我国将持续推进绿色发展、循环发展、低碳发展。为了给下一代留下更多的绿水青山，党和人民一直在努力。早上八点，刘克俭准时出门。吃饭了。自从五年前当选白洋淀光电村党支部书记，刘克俭和白洋淀区的其他78位村书记一样，都签下了军令状，不让一滴污水流进白洋淀。所以每天到店区里看一圈，观测水质，是刘克俭必做的工作。那种鱼米之乡的感觉，湖面、店区里边都能一眼看到底，水下的鱼也看得清清楚楚。眼前这样水清鱼翔的情形，在十几年前是刘克俭完全不敢想的。从上个世纪80年代开始，白洋淀的生态逐渐恶化，水质一度降到劣五类。曾经有一年，白洋淀这个鱼米之乡遭遇了灭顶之灾。今年年初呢，传出了在白洋淀的局部地区出现了死鱼的事件。这些呢是他们刚刚从水里捞出来的比较大的这个死鱼。死鱼就都浮上来了，飘起来了。我和我媳妇儿，还有我们大哥，每天早晨起来就到鱼池去捞死鱼，持续了有一个月，几万斤鱼嘛。最大的鱼30多斤，你想8年的成果都在那儿，欲哭无泪。你什么时候发现的这个死鱼啊？从过了春节。那一年，刘克俭拨通了电视台栏目组的电话，举报了家乡水污染触目惊心的情况。痛心，这个痛心要远远大于我的经济损失造成的痛心。第一是白洋淀怎么会成这个样子？第二想到的，还有没有可能恢复到过去的样子？10年来，党和国家以前所未有的力度推进生态文明建设，白洋淀上游逐步关停了近100家污染企业。2017年，雄安新区设立后，环保力度进一步加强，1.1万多个非法排污口被全部封堵。千年秀林工程已累计造林46.9万亩。在白洋淀区域实行天地电一体化环境监测网络，全天候无死角监测。这是原来最早的是建的是一个180吨的一个污水处理站，
国家在电区内78个村建立了上100个污水处理厂，为每家每户铺设了下水管道，设立多个垃圾收放点和公共厕所，确保所有生活生产污水都能及时收纳处理。虽然村里的污水都统一收纳进污水处理厂处理了，但作为村支书的刘克俭依然感觉压力很大。张生，张生啊！这天，一户村民正把污水排到室外，这里距离白洋淀水面只有几十米远，污水很容易就流进白洋淀。刘克俭十分着急。你在这个把水流了大街上，人们反应更大。我这还我就明白。你这孩子们上学，你看看这多难。你找了一压。你再买个鸡米管去吧，买个鸡米管扔到这个下水道里边去。行，买多少都没事。一番劝说后，村民同意多买几米水管，把水排放到污水管里。刘克俭每天都在忙活着这些看似是鸡毛蒜皮的小事。我们村就4000人，白洋淀半水乡和纯水乡村10多万人，最大的压力还是咱们老百姓环保意识还是很弱，要每一个人都要知道这片水是咱们的，不能被污染。这大街上这个早拾完了以后这垃圾，作为环保政策落地最后一米的实施者，刘克俭经常得耐心做村民的工作。跟上外过去一样，挺靠大船的还是？吃好了，不懂事。这天，刘克俭发现村民在焚烧秸秆，他又急了。你看拍的你有谁呀？这老几把人，真惹事儿！一会儿卫星都拍下来了。帮你了，快点帮你了，这可不是闹着玩的，这哪行啊？你千万别点着啊，老天爷哟！这烧着很有影响吗？这个现在不允许焚烧这个垃圾柴草，白洋淀区不允许这个焚烧这些东西。还这个事儿啊，老一百，你跟我说，我就来个钩机子把它解决了走。派个钩机来了不就行了吗？你说你受了累，你还给咱们找了麻烦，还你不允许分手。想治理好村子的环境，刘克俭不仅要努力改变老百姓的生活习惯，还要平衡各方的利益。光电村人口多，有3个污水处理厂，每年农忙时节，村民用水量陡然增大，污水处理能力就有些不够。为此，村里决定扩建污水处理厂。不料，几户村民对此意见很大。别说了，说句不好听的话，主，你占用这么长时间没给补偿的情况下。哪都是说什么时候能解决了什么时候干。扩建污水处理厂占用了村民的地，10几户村民要求赔偿。污水排不出去，你这么着，刘书记，我说句最后一句话，假如明天解决不了这个事儿，你这工失不了。我说你要东西了，我再说一回，事儿说事儿，听工可不对，这是全村的污水处理站，听工的。明天几点？咱们这4个人好，明儿上午开代表会，然后开完代表会，照着11点，上午11点，开会1个小时就结束了。明天就把这问题都解决了。好，现场人多嘴杂，村民情绪激动。刘克俭认为这不是解决问题的最佳时机。
他当即决定第二天在村委召集会议，各方派出代表，等大家平静下来后再进一步讨论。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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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说了，散了得了。好，姐夫，散了得了，散了。咱们这个占地市县是三年，这块地有多大面积？那是我家非常标准。刘克俭提出的方案，是对占用的土地进行测量，协调施工方按照国家标准给村民赔偿，双方都没有异议，纷纷在协议上签字了。把这些问题要是疏解开，啊，把事儿做好做完美了，也是一种，也有一种充实感。雄安新区成立五年来，党和国家持续加大环保力度，很多像刘克俭一样的村干部，积极落实环保政策的最后一年。在各方面共同努力下，白洋淀逐渐恢复了芦苇荡漾、水鸟翩跹的景象。淀区水质由曾经的劣五类提升至全面三类，鱼类恢复至46种，鸟类达237种。这颗华北明珠正被重新擦亮，焕发光彩。没有任何欲望，能见度得在1米以上，就说明这几年政府也没有，咱们没白下力气。确实白洋淀在逐渐的还清。原来说到店里边去转一转，那是一种无可奈何的感觉。现在到店里边去走一圈转一下，非常舒服。环境保护好，不仅仅是为了我们自己，也是为了我们的子孙后代。环境就是民生，青山就是美丽，蓝天也是幸福。十年来，党和国家深入实施大气、水、土壤污染防治三大行动计划，打好蓝天、碧水、净土保卫战，开展农村人居环境整治，天蓝、地绿、水清的中国环境绿色之变，每个人都是见证者、参与者。